高山上的第一夜，几乎整晚没能睡好。凌晨2点，我们准时起床吃早餐，仔细整理装备。凌晨3点，带上头灯，正式出发。今天绝对是一场硬仗，我们要从向阳山屋一路挺进到嘉明湖山屋。黑暗中，脚步一步步向前，迎接我们的将是无尽的陡升与极致的挑战。来，走，你压垫后，来走。小米有个年轻人垫后了，对，压后了，压对了。凌晨3点，四周是一片深邃的寂静。我们带着头灯，跟着向导沉稳而有节奏的步伐，一步一步往黑夜深处迈进。高山上的第一夜几乎没怎么睡，体内还残留着高海拔带来的倦意，但只要脚步踏出去，就没有后退的理由。从向阳山屋出发，这一段路是扎扎实实的陡升。黑夜里，视野被压缩在头灯那一方微弱的光晕之中，我们看不见前方有多远，只能看清脚下交错的巨石与树根。每一次抬腿，每一次深深的呼吸，冷空气像刀子一样划过气管，心跳声在耳边无比清晰。高山攀登的辛苦，从来不是浪漫的想象，而是咬着牙挺着腰，与自己的意志力进行一场无声的较量。随着海拔突破3000公尺，周遭的植被悄悄发生了变化。原本茂密的台湾铁山与冷山林渐渐稀疏，高大的树木在严酷的寒风与高海拔气候下，化作了形态各异的古老树干。走着走着，东方的天际开始泛起一抹悠悠的微光。我们踩在由片岩与砂岩碎块铺成的山径上，身旁出现了矮小的玉山建筑草原与低矮的玉山圆柏。这片土地历经了数百万年的造山运动与风雨侵蚀，每一块岩石，每一株顽强生长的高山植物，都记录着台湾脊梁最原始、最惊心动魄的生命力。随着气压降低，氧气浓度显著下降。虽然我们这次适应得很好，完全没有高山症的状况，但这里还是要特别提醒喜爱登山的朋友们，高山反应绝对不能轻忽。在3000公尺以上的高海拔，只要出现头痛、恶心、呕吐或是呼吸困难，都是高山症的警讯。登山时一定要谨记，走得慢才能走得远，随时调整呼吸，大口吸气，慢吐气，并做好保暖与水分补充。最重要的是，一旦身体极度不适，绝不能硬撑，要立刻向同行伙伴回报，适度休息，甚至及时下撤。尊重山，也尊重自己的身体，才是安全享受高山绝景的不二法门。就在我们稳定地迈开步伐时，东方的天际开始泛起一抹悠悠的微光。那近层的金黄与深蓝，仿佛给了我们一股无形的力量，指引着我们继续向上攀登。当我们终于跨过最后一段碎石陡坡，迎面而来的风瞬间变得狂暴，我们终于登上了向阳大崩壁。站立在海拔约3400公尺的棱线上，眼前的景象令人震惊，甚至感到些许敬畏。眼前是垂直下切数百公尺的断崖绝壁，光秃的岩壁如同被巨斧狠狠劈开，展现出大自然最震撼人心、毫不留情的崩塌美学。向阳大崩壁是新吴吕溪的发源地之一，那千丈断崖在晨光尽显之际，散发着冷峻而强大的气场。刚才所有的辛苦、剧烈的心跳与冰冷的汗水，都在踏上大崩壁的这一刻，化作满腔的震撼。站在大崩壁顶端，天空的色彩正在以秒为单位剧烈变化。寒风虽然烈烈作响，但我们的心却无比炽热，因为我们知道重头戏才正要开始。太阳即将跃出地平线，
而一场壮丽的云瀑大景也正在这片断崖之间静静酝酿。看着眼前这片波澜壮阔的天地，所有的疲惫早已烟消云散，我们满怀期待，准备迎接收获这趟旅程中最感动的绝美时刻。等待终于有了回应，当第一道金光撕破晨曦，太阳从远方的山棱线跃然而出，整座山头在几秒钟内被染成了耀眼的纯金。天空像一幅巨大且流动的油画，从深邃的紫蓝幻化成炙热的璀璨橘红。那耀眼的光芒温暖了寒风中的我们，亲眼目睹这天地交替的浩瀚与震撼，心中的感动久久无法平息。接着登场的是向阳大崩壁最狂野的视觉盛宴——云瀑。庞大的云海受气流牵引，如同万马奔腾般从断崖边缘滔滔不绝地倾泻而下。那气势磅礴、气象万千的云流，在几百公尺高的深谷间翻滚崩落，刚柔并济地吞吐着整座大崩壁。站在崖顶看着这神迹般的景象，大自然的伟大与壮丽在这一刻被展现得淋漓尽致。赞叹完日出与云瀑的壮丽，我们收拾心情，继续踏上征途。这时，向导转过身来对我们说：“接下来这一段就是大家口中的枯坡了。”听完心头不禁一震。这段陡升坡一路向云端延伸，裸露的碎石与陡峭的坡度，仿佛光是用看的就让人想哭。这里的海拔已经突破3000多公尺，空气稀薄，每一道陡坡都在考验着脚力与肺活量。虽然走得气喘吁吁，但当我们边走边抬头细细品味，心中却涌现无限惊叹。说真的，台湾高山的风貌与壮丽气势完全不输给欧美或是日本的知名名山。在这片狭小的岛屿上，垂直分布着从温带到寒带的丰富生态，沿途随处可见被岁月雕琢出奇特姿态的玉山圆柏，矮小却坚韧的玉山箭竹草原，还有许多台湾特有的高山植物在岩缝中顽强绽放着生命力。这种独一无二的多样性与原始美感，是台湾最值得骄傲的宝藏。脚步没有停歇，我们继续沿着林线向上攀爬。走着走着，随意回头一看，没想到我们离向阳大崩壁又更近了。整片气势磅礴的云瀑就在我们身侧滚滚翻腾。突然间，云雾细悬的瀑布之上，竟出现了一光环，缤纷璀璨的圆形彩虹。向导惊喜地大声惊呼：“快看，那是观音圈！”原来这是光线经由微小水滴反射与绕射，在雾幕上形成七彩的光环。据说要天气、云雾与太阳角度完美配合才能遇见。看着那道环绕在云瀑上的神圣光晕，这种光学与水汽交织的自然奇观，是许多山友梦寐以求的幸运绝景。我们带着满满的幸运继续前行。穿过了枯坡，挥别了刚才转瞬即逝的观音圈圣光，我们擦去额头上的汗水，调整背带，继续踏上这条高悬于云端的棱线。你知道吗？我们此刻踩踏的这条山径，不仅仅是一条登山步道，更是一条穿梭100年的历史廊道。这条连通关山与向阳山区的棱线，在日治时期曾是关山越岭警备道的一环。当年日本殖民政府为了治理与监控高山原住民布农族，耗费巨资与人力，在险峻的断崖与崇山峻崩间，硬是凿出了这条战略道路。数十年过去了，当年的硝烟与炮台早已化为岁月的尘土。
但这片土地的地质传奇依然震撼人心。我们身处的中央山脉南段是由数百万年来板块挤压所隆起的变质岩组成，脚下的片岩与板岩碎块记录着台湾这座岛屿最古老、最狂野的造山故事。从日治警备道到如今的全民登山名线，这条路承载了历史的沧桑，也见证了无数山友对大自然的憧憬。这一次的攀登，我们雅令 and John 生活体验营怀着一份特殊的使命感，我们选择用最真实、最细致，甚至可以说是网络上最完整的方式，去记录下这趟行程的每一分每一秒。从下午1点出发的平坦山径，到向阳山屋的夜宿，从凌晨3点黑暗中的陡升，到向阳大崩壁顶端的壮丽日出与滚滚云瀑，再到刚才惊险的枯坡，以及天时地利人和才能一见的观音圈奇景。我们不放过任何一个路况细节，任何一次高山反应的应对，以及任何一幕令人屏息的自然地貌。我们之所以如此用心记录，是希望这支影片能成为一份温暖的礼包。对于准备出发的朋友，这是一份最贴心、最客观的实战参考依据，让你在行前做好万全的准备与心理建设。对于已经登过顶的山友，这是一座记忆的桥梁。当你看到这些熟悉的画面，能再次勾起当初那份咬牙坚持、感动拭泪的回忆。而对于因为各种原因无法亲自到访的朋友，我们希望透过这镜头与声音，带你跨越空间的限制，仿佛置身于海拔3000公尺的棱线上，感受冷冽的清风、温暖的阳光，以及震撼心灵的壮丽云海，获得一场身临其境的深度体验。我们成立雅令 and John 生活体验营，最想要传达的灵魂信念，在生命中，我们真正该累积的，从来不是户头里的财富，而是这些扎扎实实的生活体验。体验越多越丰富，生命的纹理就越发细致，生命的价值也就越发丰盈。我们深信，灵魂这一次来到地球，就像是拿到了一张通往这个世界巨大游乐场的入场券。灵魂的使命就是要去经历各种各样不同的风景与感受，不论是登山时的艰辛与疲惫，还是登顶时的狂喜与感动，不论是生活中的喜怒哀乐，还是面对大自然时的敬畏与谦卑，这些经历没有好坏之分，每一个当下都是绝无仅有的珍贵养分。当多年后我们回首来时路，那些曾经踩过的泥泞、看过的云海、流过的汗水与深刻的感动，才是我们真正能带走并且永不褪色的永恒财富。脚步依然在向前，嘉明湖山屋就在不远的前方。带着这份对生命的热爱与对大自然的敬畏，我们继续走在体验生命的路上。双脚虽然沉重，但我们的脚步依然坚定。穿过高山矮灌木丛，眼前出现了一大片由大小岩石交错构成的乱石堆。在稀薄的空气中，我们专注地踩稳每一块石头，维持着身体平衡，一步一步小心翼翼地向上攀爬。就在跨过最后一道石阶，抬起头的瞬间，红顶木造的嘉明湖山屋就这样竖立在远方山坳间。老实说，看见山屋的时候，身上的辛苦加上疲惫，双腿已经有些酸痛，但那一刻心里真的有松了一口气的感动。我们终于顺利抵达今天的避风港了。看看手表，现在时间是上午7点16分。算一算，从凌晨3点向阳山屋出发到现在，我们已经连续奋战了超过4个小时。原以为到了嘉明湖山屋，吃碗热腾腾的贡丸米粉汤就可以躺下大睡一觉，错。向导大声宣布，1小时后集合出发，直攻嘉明湖。这真的完全没有喘息的时间啊！擦干汗水，收拾装备，准备迎接最后的重头戏。
向导的一声令下，让我们立刻重新打起精神。这时候，最让人振奋的就是换装了。我们把陪伴了我们好几个小时的大背包卸下，换上了轻巧的攻顶小包，重装变轻装，全身瞬间像卸下了沉重的枷锁，轻盈了许多。但即使是轻装，高山上的安全配备依然一项都不能少：补充体能与水分，足够的饮用水，午餐面包与高热量干粮，应对高山气候，防风防水的雨衣雨具，保暖足够的防寒衣物，安全防护，以防万一过午后雾气弥漫甚至迷途的头灯与备用电池。带着这份精简却关键的装备，我们迈开了相对轻快的步伐，准备迎向这趟旅程的终极目标——天使的眼泪嘉明湖。从嘉明湖山屋到嘉明湖，单程距离大约是4.6公里，来回约9.2公里。看似距离不长，但整段路程几乎都高悬在海拔3300至3600公尺的棱线上，地形高低起伏，对体能依然是莫大的考验。这段路主要走在中央山脉主脊的南段棱线上，一路上地形从玉山建筑组成的浩瀚高山草原，延伸到形态各异的白色干枯白木林，以及由冷山与玉山圆柏构成的高山树海。这趟行程我们采取的是最顺畅的走法，去程我们先走腰绕步道直奔嘉明湖，看完这颗湛蓝宝石之后，回程才顺攻三叉山。我们最终的目的地嘉明湖坐落于三叉山东南侧，海拔约3310公尺，是台湾第2高的高山湖泊。湖水终年不枯，宛如湛蓝天空落入凡间的一滴眼泪。而回程将要挑战的三叉山是一座名列百岳、山势极为平缓宽广的大山，一望无际的大草原景致同样令人心旷神怡。走在起伏的林线上，向导跟我们聊起了攀登百岳与一般郊山的体能差异。很多一般人爬百岳跟郊山会弄不清楚，郊山没有背负重装的压力，而百岳随随便便就要背上6到10公斤甚至更重，这就足以压垮很多平时自以为体能健壮的朋友。再加上高山含氧量稀薄，更考验耐力，所以爬百岳就像是在做超慢跑，需要极大的耐力与配速。而一般单日攻顶的郊山需要爆发力与速度，那就像跑100米。理解了这个道理，我们更加专注于自己当下的呼吸与步伐，双脚踩在柔软的箭竹草原山径上，一步一吸一吐，身侧是滚动的云海，上方是湛蓝的天空，轻装的背影在棱线上拉长。我们不再盲目的争先恐后，而是像优雅的超慢跑者，享受着每一次心脏沉稳的跳动，享受着高山冷冽却纯净的空气。距离嘉明湖越来越近了，这一段4.6公里的路程是耐力的考验，也是心灵的沉淀。带着对山的敬畏，踩着专属我们自己的节奏，我们正在一步一步接近那颗深藏在山林怀抱中的蓝宝石。走着走着，天空的气氛突然变得微妙起来。高山上的天气真的就像翻书一样快，完全难以预测。明明几分钟前还是烈日当空，湛蓝的天空刺眼的让人眯起双眼，没想到下一秒，不知从哪里涌现的浓雾与乌云，竟以惊人的速度笼罩了整片棱线。温暖的阳光瞬间被吞噬，周遭的气温骤降，寒意直扑而来。看着压低的天空，向导面色凝重地对我们说，要完美看到嘉明湖的美景，真的需要天时地利加上人和。这颗天使的眼泪非常看运气，有些人辛辛苦苦咬着牙爬到了目的地，迎面而来的却是一整片白茫茫的白墙，连湖水的轮廓都看不到，只能抱憾而归。这番话让大家的心顿时悬了起来。高山上的云雾往往就是大雨的前兆。向导仔细查核了最新气象资讯与云层走向，严肃地提醒大家，下午2点左右极有可能会降下大雨，我们必须加快脚步了。收到指令，
大家收起原本轻松的心情，眼神变得坚定，呼吸虽然再次急促，双腿虽然开始酸痛，但为了能赶在乌云压顶、雨势落下之前，亲眼目睹那梦寐以求的湛蓝奇迹，我们打起12分精神，踩住快速而稳健的步伐，在棱线上展开了一场与时间与天气赛跑的考验。顶着狂风与压顶的乌云，我们越过最后一道坡坎，嘉明湖就在眼前了。那一刻，大家心里都在默祷，希望能给我们几分钟，哪怕只是一瞬间，让我们看清它的全貌。或许是山神听到了我们的期盼，就在我们抵达崖顶的瞬间，原本笼罩的浓雾竟奇迹似的向两侧拉开，湖面的轮廓清晰呈现，宛如一颗沉静湛蓝的宝石，完美镶嵌在浩瀚的翠绿草原之中。如愿了，所有的辛苦、汗水与漫长等待，在亲眼目睹这抹蓝的瞬间，彻底得到了最完美的抚慰。海拔3310公尺的嘉明湖是台湾第2高的高山湖泊。最神奇的是，它没有任何溪流注入，仅靠雨水滋养，却终年不枯。地质学界推测它是冰河时期留下的冰斗湖，或是远古陨石撞击的陨石坑，充满神秘色彩。在地，布农族人称它为月亮的镜子，传说月亮每晚都会降落于此梳洗。这座椭圆形的圣湖静静躺在中央山脉怀抱中，用它几万年不变的纯净宝蓝，惊艳着每一个有幸亲临的灵魂。上午10点54分，我们抵达嘉明湖，从凌晨3点一路奋战了将近8个小时，所有的汗水与坚持，在亲眼见证这抹湛蓝的瞬间，一切都值得了。告别了沉静梦幻的嘉明湖，但今天的挑战还没画下句点。我们调整呼吸，整顿背包，接着要从湖畔一路陡升攀爬，迎向下一座百岳三岔山。虽然双脚早已累积了数小时的酸痛，但看着眼前开阔绵延的箭竹大草原，心中的热血再次被点燃。迈开步伐，我们继续向着山顶冲刺。虽然最后这段只爬升高度186公尺，但体力真的已经彻底耗尽了。当站上山顶的那一刻，征服与成功的喜悦瞬间涌上心头，太感动了。别以为登顶就轻松了，最后的考验正式来临。我们还要再走4.5公里的路程，才能回到嘉明湖山屋。更棘手的是，天空已经下起雨来了。穿上雨衣，抓紧登山杖，我们必须在雨势变大前平安赶回山屋。终于到山屋了，苦难结束了，很准，真的很准。下大雨之前到家，你看这个雨多大？哎呦，恭喜闪过，刚真好压线，的刚刚好。对，刚好压线。压线，哦，这样最好，好，不要淋湿，好很冷的。 ，OK。哦，刚好开始下大雨了。哇！哦，晕哦。完成了。对呀，是。哦，明天还有小三，还有一个百岳啊。想一下，待会我会让你们进去寝室。那因为现在我们从凌晨3点到乌云的大雨，这一路走来真的又累又苦。但当我们亲眼看见天使的眼泪，站在三岔山顶的那一刻，所有的坚持都化成了最美好的回忆。30年前的愿望，今天终于完成。明天还有个象洋山百岳要征服，我们累了，早点睡，明天见。